我是文静，是和谐性，想让我的心填满你，房间降临，下期我的爱会给你，再美的风景和美丽，那我一定要听的，心情不美丽，就算与我们之间暧昧关系，你就像是一只傲娇的猫咪，这样到底行不行？嘿嘿嘿，哦，漫无目的收行李，嘿嘿嘿。是一个人旅行，说好的一个人的旅行，想让自己的心寂静，觉得不对劲，原来是没有你，想写封面信片给你，不想用手机传讯息，不是文静，是和谐性，好好好，我断辛苦了，辛苦了，我的生命下次我们一起旅行，再美的风景不能没你。哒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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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觉得不对劲，原来是没有你，想写封明信片给你，不想用手机传讯息。我是文静，是和谐性，想让我的心填满你房间墙壁，下次我们一起旅行，再美的风景不能没你。谢谢。